在人间，希望大家把人间的苦难当成微风，就是风啊，微微的吹过来，又微微的吹过去。我们要心要来去自如啊，我们要懂得看开、想通、随缘、随顺，那就是吉祥啊。台长告诉你们，有时候我们人有好胜心并不是一件坏事，但是大家要记住，如果你有不良的好胜心，想拉住别人而用自己打击别人，这种就叫不良的好胜心，所以你就会被别人争斗。希望你们要活得自在安详，所以就要用人格的魅力去感染别人。我们要懂得一个道理，我们要以德服人呐，以理服人呐。有时候争斗不能解决问题，想一想两伊战争打了几十年了，到今天他们的孩子生出来就懂得拿枪，没有学校，没有任何的条件，就知道爸爸妈妈告诉他，对岸就是杀死你爷爷、杀死你父亲的地方，你长大了要把他们全部杀死，这就是恶斗争斗的结果。希望你们要懂得学佛之后人格的伟大之处，就在于它能超出欲望的需求。人都有欲望，但是我不具有这个欲望，你就拥有人格，而追求品格的完善。所以学佛人的信仰应该是人道无求，品质高。